后来我花了30多年吧，走很多的部落，最后是跟几个阿赞达妈他们学很多的仪式，找到的答案。你们要知道吗？只要哈嘿哈嘿，我发现一定要知道哈。好，讲哦，注意听哦。你们在不在？在哈。在。把对不打开。有。灵魂在不在？在。听好。哦，就是所有的192个那个意是哪里？听听，意是什么？在。所以哦是什么意思？灵啊，下来这边，不要一直说我在叫什么叫狗，不是叫猫。哦，不是叫，是叫所有的灵啊，灵魂来这边。哦，对不对？啊，就是有灵魂的我，阿布的啊，好。所以啊哈嗨什么意思？我怎么样？我在。所以哈嗨不是什么什么绿与美啊，什么什么团结一心啊，这个都是人话。要讲神话神语，哈嗨就是我在。所以我在要很用力，对不对？以前阿公阿嬤是不是都埋在土地里 barbecue 的那个没有 barbecue 的时候，是不是都埋在土里？对。要用力给他说，阿公阿嬤我在，我来了，我在，哈嗨，有没有？你是很用力踩哈嗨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跳芭蕾舞脚尖？哈嗨讲，不要脚尖，你这样子他脚板讲哈嗨，跟下面的所有的灵说 hello， 阿公我在，哈嗨。所以哈嗨是什么意思？灵啊，下来这边是我在，所以是哈嗨。那哈嘿是什么意思？哈嘿，嘿就是由下而上起，所以然后有没有？所有的部落的那个马里达布那个引领，你去听，